弟兄姐妹平安，感恩节快乐。这样，很少人说感恩节快乐哈，其实感恩节是最快乐的，对不对？在台湾哦，有一位牧师的女儿哈，她天生就是一个脑性麻痹的患者，脸上的五官哦都扭曲。四肢会不停地抽动，说话也很困难。生活上一些看起来十分平常的事情，像走路、刷牙、洗脸、穿鞋子这些事情，对他来说需要花很长的时间来练习，还要靠强大的意志力、集中精神的来才能够做到。医生宣判他活不过6岁，但是靠着他这个无比的毅力，还有信仰的扶持。他一路成长，最后还在美国拿到了艺术博士的学位，现在到处去现身说法，鼓励听众哈。有一次，他应邀到一个场合去演写他没办法讲，他都用写的。在开放发问的时候，有一个中学生很小声的问。说你从小就长成这个样子，请问你怎么看你自己？你有没有怨恨过谁？这个无心但是很尖锐的问题，让在场的人士都捏一把冷汗，生怕会刺伤到这位来宾的内心的深处。只见他转过头来，就用粉笔在黑板上很吃力的写下了"我怎么看自己"这几个大字，写在黑板上。然后他笑着就回过头来看一看听众，然后又转过身去继续写。第一，我好可爱；第二，我的腿很长很美；第三，爸爸妈妈那么爱我；第四，上帝这么爱我；第五，我会画画，我会写稿；第六，我有一只可爱的猫；第七，他听到会场都没有声音了，他没有人敢说半句话，他就转过头来看一看大家，然后再回过头去，他就在黑板上不继续写了，他写他的结论，他写说：我只看我所有的，不看我所没有的。全场安静了几秒钟，鸦雀无声。忽然，啪，爆出如雷的掌声，还有很多感动的泪水。那一天，有很多人因着他的见证而得到了激励。这个脑性麻痹患者是谁呢？他就是美国南加大艺术博士，在台湾开过很多次画展的黄美莲女士。我只看我所有的，不看我所没有的。这样的人生观真的是很健康，也很潇洒。圣经里面曾经有形容这种人似乎忧愁，却是常常快乐的；似乎贫穷，却是叫许多人富足的；似乎一无所有，却是样样都有。就是这个意思。懂得感恩的人，在乎的不是拥有多少，而是用什么的态度去看待、享受他当下所拥有的一切。如果能够这样，即使是看似一无所有，但是都比那些大富大贵、身体健壮，但是整天愁眉苦脸的人更快乐、更富足。今天是我们加拿大的感恩主日，也是一年即将要进入尾声的时候了。回顾过往，不知道你这一年里面过得如何？是不是有很多的事情要感恩呢？还是觉得好像乏善可陈？不管怎么样，让我们在这个时候一起来思考一个基督徒很重要的一个标记，就是感恩，也是我今天的题目改变一生的关键。我们要分2个部分来看，第一个是为何感恩，
第二个是如何感恩。为何要感恩？为什么说感恩是改变一生的关键呢？我想最直接的答案就是感恩这件事在本质上是对我们有益的。这可以表现在很多的方面。首先，感恩会给自己带来更多的快乐。今天有很多的人以为人的快乐是由环境来决定的。如果我能够离开这些吵闹的环境，没有那么多不合理的规定限制，能够住到全世界最适宜人居住的高贵林，那我就一定会快乐。等到了高贵林以后，还要住在一个邻居都很有水平的社区里面，要交到一些心地特别善良的，有困难的时候就能够很热心的来帮忙的朋友，孩子也能够在一个排名很前段的这个学校就读，而且还交上一帮热心助人、奋发向上的同学在他们的身边。另外呢，还要找到一个能和我所学的相配合的工作，不但老板好、同事好、薪水也好，工作还轻松，银行的存款数字只会越来越大，不会少。有了这些，我就有理由快乐了。但真的是这样吗？即使是基督徒，都没有办法避免被这个世界、这个社会教育成快乐是取决于我们生活中所发生的事物，以及你所拥有的东西。昨天在我们约瑟团契里面，我们讨论到每个人的潜意识里面我们都不断的被这个世界的各种媒体所传达的价值观所影响，是潜意识里面被影响，你都不知道。那潜意识呢，又会影响到我们的下意识，下意识呢，又会影响到我们的意识做决定的意识。但是，其实真正决定我们快不快乐，是我们的态度。我们怎么看待周遭的事物？使徒保罗，他能够在监狱里面说：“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在说你们要喜乐。他被关在监狱里面，麻烦的事情已经够多了，但是他还能够为生命里面所临到的每一件事情感谢神。这个显示出他生命有独到的视野。一个人活得快不快乐，关键不在于他所处的环境怎么样，而是在于他对生活的态度。如果我们能够学习，不管环境怎么样，我就是要做一个感恩的人，这样子的话，绝对会增加我们对快乐的幸福感。其次呢，感恩是最有效的化妆品。感恩能够让人看出充满了喜乐，有盼望，人愿意接近，这个就让我们能够成为耶稣美好的见证人。有些基督徒会以为，哎呀，这个世界就要毁灭了主就要再来了，不应该花功夫在这些虚浮的事情上面，把自己弄得很寒酸，好像受洗的时候不是用圣灵施洗的，是用醋施洗的一样。这样的人，从表面看来，引不起别人的羡慕的眼光，当然也引不起别人的兴趣。但是，如果我们能够心怀感恩、喜乐、积极、乐观、活泼，就自然能够吸引很多世上的灵魂，因为他们会好奇，在这个年头，为什么基督徒还能够表现出那么不同的生命特质呢？这会让人产生好奇心，想要来理解。彼得他说：“你们在外邦人中，应当品性端正，叫那些毁谤你们是作恶的，因看见你们的好行为，便在鉴察的日子归荣耀给神。”能够活出懂得感恩的生活，就能够
够吸引人想要来认识耶稣。此外，一个人如果懂得感恩，一定能够改善他的人际关系。我们就拿婚姻关系来说好了，我们看到很多夫妻在结婚了几年以后，慢慢的都习惯了彼此了，也慢慢的忘了感恩这件事，不懂得珍惜，把很多事情把对方视为理所当然的。在家人之间也是这样，因为彼此太熟了，反而会让我们忽略了向对方表达感恩。日复一年，时间久了，原来再甜蜜的关系都会生锈，都会变质的。教会里面的弟兄姐妹在这个方面也是很容易疏忽的。一方面大家久了都习惯了，另外一方面呢，会想说，哎呀，反正大家都是主里的弟兄姐妹嘛，不要计较那么多，不是都应该在主里面要包容吗？这些固然也都有它的道理，但是不管人家的灵命有多高，他也是人，也是有人的情绪的，你怎么知道他不在乎呢？但是我们可以确定的是，经常的用感恩来代替这个挑剔的，对增进你的人际关系绝对是有帮助的。在保罗他写给各教会的信里面，就一再的给我们做了很好的示范。他在给罗马的教会的信里面，他一开始就说：“我靠着耶稣基督为你们众人感谢我的神。”在写给哥林多教会的信里面，他说：“我常为你们感谢我的神。”在给以弗所教会的信里面，他这么说：“就为你们不住的感谢神。”在给腓立比教会的信里面，他说：“我每逢想念你们，就感谢我的神。”在给哥罗西教会的信里面，他说：“我们感谢神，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常常为你们祷告。”保罗要教会知道，他为他们是如何的感恩，没有一个例外。我们也可以想象，当教会看到这样子的信的时候的反应，肯定是更多的感恩。这会是一个很美的图画，盼望我们弟兄姐妹之间的关系也都是用感恩来充满的。除了这些以外，懂得感恩还能够兼顾我们跟神的关系，这是感恩带给我们最大的好处。有人曾经说上帝会住在两个地方，一个是天上，一个是谦卑感恩的心里面。希伯来书就说就当感恩，照神所喜悦的，用虔诚敬畏的心侍奉神。一个懂得感恩的心，不只是别人，连上帝都喜欢来亲近他。神要我们凡事谢恩，这有可能吗？凡事谢恩，有可能吗？我们为所拥有的感恩，也要为没有的也要感恩，因为神知道什么对我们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为了在生活里面的顺境，我们要感恩，也要为碰到了挫折、失败向神感恩，因为我们相信万事都互相效力。下个礼拜我们有洗礼，你就会听到这样子的见证：万事都互相效力。所有发生在我们身上的每一件事情，即使是不好的事，你觉得不好，但是在神不一定，都在神的掌管之中，都有他美好的计划，所以我们就能够凡事谢恩。那些我们这种凡事谢恩的概念对于无神论者或者是非基督徒来说是很难做到的，就有点类似我之前说过的，不相信神的人不可能真正的懂得谦卑，这个道理是一样的。著名的英国社会学家 Harry， 他是一位无神论者。有一天清早他和他的基督徒朋友在一个度假屋的阳台上面吃早餐。当他看到了
这个清晨的曙光哦，这个穿透了云层啊，射下来，射在大地的时候啊，看见那个草地上面的露珠啊，因为太阳的反射啊，好像每一颗都是像水晶一样啊，在那边闪闪发亮。又看见树上、地面上那个初秋的初秋的时候，那个各式各样的颜色的叶子啊，充满了各地，充满了到处。他看到这个情景啊，他不由得说：“看这一切，我实在太感恩了。”结果他的基督徒朋友啊，立刻就问他说：“亲爱的，你是向谁感恩呢？”他说不出来。我们每一个人的心里，其实都有向神感恩的本性。当我们越感恩的时候，我们就会越觉得跟他越亲近。我想这是每一个基督徒都会有的经历。所以保罗他说：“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向我们所定的旨意。感恩是神在我们身上已经预定好的旨意。”我们也是因此而被造的。那如何要感恩呢？如果感恩对我们有那么多的好处，那要如何成为一个感恩的人呢？首先，我们要知道，我们所有的一切都是从神来的，本来不是属于我们的。诗篇那边说到说，地和其中所充满的，世界和住在其间的，都属耶和华。感恩能够提醒我们，我们所拥有的一切都是神赐的，是他暂时借我们用的。保罗他也说，使你与人不同的是谁呢？你有什么不是领受的呢？若是领受的，为何自夸，仿佛不是领受的呢？我们如果能够明白，所有的一切都是天父，我们天上的父亲所赐的，就会懂得感恩。有一个小孩，他得到了一个面包，他就跑去感谢面包师傅，结果对方就说：“啊，不用谢我，你应该去谢谢这个卖面粉的。”他就跑去面粉厂去道歉，没想到人家却说：“你应该去感谢农夫啊，是他们把麦子种出来的。”所以他又跑去谢谢农夫，农夫却说：“你应该谢谢老天爷，没有他赐的阳光、雨水和空气的话，我也生不出麦子来。”转了一大圈，我们所拥有的一切，原来都是从神而来的。雅各书里面说，各样美善的恩赐和各样全备的赏赐，都是从上头来的，从众光之父那里降下来的。其次呢，要成为感恩的人，必须要避免抱怨，因为感恩跟抱怨这两件事情啊，是水火不容的，是不可能啊从同一张嘴里面说出来，又说出抱怨的话，又说出感恩的话。保罗他说：“凡所行的，都不要发怨言，起争论，使你们无可指责，诚实无为，在这弯曲悖谬的时代，做神无瑕疵的儿女。你们显在这世代中，好像明光照耀。”当我们开始停止抱怨的时候，我们的生活的品质就会有明显的改善。美国有一位罗宾牧师，他在他的书里面啊，他写到啊，他说：“过去啊，我总以为啊，人抱怨是因为有很多的问题，但是啊，我现在才发现啊，人会有问题，就是因为抱怨的缘故而产生的。”他还说，抱怨不能够改变任何事情，只会扩大矛盾，散播不满的情绪，甚至会引来撒旦魔鬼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制造混乱。弟兄姐妹，请记得，抱怨只会让我们看起来更糟糕，我们必须要停止抱怨。最后，我们还要透过每天的操练，建立感恩的心。人遇到挫折、困难，就会有抱怨的本能，怪这个，怪那个的。这是从我们的老祖宗亚当夏娃
开始了。感恩是需要培养才能够被坚固起来的。在圣经里面，摩西他把以色列人从埃及那个为奴之地带出来，结果呢，这些以色列人长期的对摩西、对上帝抱怨，说让他们在旷野里面流浪40年，而且呢，还失去了进入牛奶与蜜之地的福气。对于一个家庭来说，如果家里面每个人都是以自己的利益为中心，就会看事事不顺眼。不感恩的孩子，会让父母的所有的辛劳都变得没有意义。埋怨的妻子，成天愁眉不展的，会把家搞得没有安稳。怨愤的父亲，不珍惜跟家人的关系，就不会懂得尊重别人的感受。所以，拥有感恩的心，是我们喜乐的泉源。人如果能够在逆境里面懂得感恩的话，他就能够在困难中渐渐的开脱出来，而且能够洞悉这个事情的来龙去脉，从中领受上帝要我们所学的功课。不然的话，就是白受罪了。在我们今天所读的以弗所书里面说，当用诗章、颂词、灵歌彼此对说，口唱心和的赞美主，凡事要奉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常常感谢父神。这段经文很重要的关键字就是凡事常常，不只有在感恩节的时候要感恩，而是随时随地要为每一件事情感恩。美国有一位黑人作家，叫做哈利，他写的《根》Roots 是非常有名的畅销书，也拍过电视剧。在大概60几年、70几年，大概70几年的时候，在台湾看过在他的办公室里面有一幅图画，是一只乌龟，它在一个篱笆的木桩上面，就有人问他说：“你干嘛？为什么放着这个图画他就说他每次当他写了一些什么东西的时候，以后他自己就会先读一读。哇，他们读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哇，写得太好了，他自己都会很佩服自己。那这个时候呢，他说他就会赶快的抬头看一下这个墙上的这幅画，他就告诉他自己说，这只乌龟能够在这个木桩上面，绝不是靠他自己，一定有人帮他。这个就是懂得感恩的一个基本观念。基督徒要记得，我们所拥有的一切都是神所赏赐的，而我们所信的神呢，也愿意在我们每一件事情上引领我们。如果能有这样子的认识的话，我们就能够凡事谢恩，我们的人生就一定会不再一样。愿神赐福他的话语，祝你。